呀，是什么玩意儿？呀，不老王来了啊！不老王来有事儿你啊？啊，没啥事儿，我这不寻思一个人在家，我也不愿意做饭嘛，我出去溜溜。哎呀妈呀，不老王，你可真来，那你搁这吃口得了。妈，那行，你妈这馒头蒸的可怪好的呢。哥炖没炖好呢？啥玩意炖没炖好呢？啊，你没炖啥，不老王，这锅里边炖着大骨头。啊，那这么的吧，那你俩就先吃着吧，我今天还没咋饿呢，我不着急。哥，吃。这大骨头还没好呢。哥，你快别吃，你去把那大骨头端上来。能好吗？现在哎，呀？好了，你快去吧。快去吧！哎呀妈，吞气儿啊！那大骨头汤的成好喝了。来了。哎呀妈，哥，你咋把锅直接端进来了呢？没找着盆儿啊，我也。哎呀妈呀，我都等半天了。哎呀妈呀，这大骨头汤也没有肉啊！那骨头有啥肉啊？可不咋的。哎呀妈呀，这回不白等吗？等这么半天呢，啥也老不吃啊！妈，这嘎还有个馒头。你干啥呀，春琪啊？我还没吃饱呢。不是我说不老王，那刚才吃饭说让你吃你不吃，你现在你就来抢上来了。我这不寻思等大骨头吗？谁寻思你这大骨头一点肉没有啊？那你们吃吧，我走了。这扯不扯的，来他妈这么半天啥也没吃着。哎呦我的妈！